广东佛山一私房菜馆被曝宰杀活猫包龙虎凤，有白猫被抱到后厨屠宰台。当地回应，10月30号，广东佛山不少网友反映，佛山南海区九江镇一家名为“虾记私房菜”的饭店在宰杀活猫并烹制龙虎凤菜品。龙指的是蛇，虎指的是猫，而凤指的是鸡。31号下午，九江镇宣传文体旅游和教育办公室工作人员告诉红星新闻记者，目前镇里已经派工作人员到现场了解情况，市场监管局会根据食品安全相关法律法规作出处理，还在等待调查处理结果。31号晚，九江镇宣传部门相关负责人告诉记者，10月31号下午已迅速组织市场监管、公安、卫健等部门启动了核查程序。该负责人介绍，下午调查人员现场排查餐厅的后厨、冷库和食材储存等区域，现场未发现相关食材，并对商家的广告菜单进行核查。目前涉事经营主体已经停业整顿，相关情况还要进一步核实。